看到这小家伙的眼睛了吗？已经睁眼了。今天是第5天，它这个睁眼的话，每次0天摄氧都是很准时的，一般都是第4天或者第5天就开始睁眼了。所以说这个东西也是一个有参考价值的，就是好比你喂的好不好，从它这个睁眼都可以判断得出来。当然，如果说你喂的不好了的话，那它肯定睁眼不会这么早的。所以说你喂的好坏，就可以根据这个来判断。那个奶粉已经给它1:4了啊，你看，就这种滴落状的。如果说你不知道这个奶粉的浓稠度该怎么调的话，可以参考一下这个。然后就是现在喂一次，可以差不多撑个4个小时左右吧。4个小时左右，一天也就喂个5顿就够了。所以说现在很轻松，然后晚上也不用起夜。你像我最后一顿基本上都是11点或者12点喂最后一顿，然后就是去睡觉了。第二天早上7点钟或者8点钟来起来继续喂就行了。反正就是白天你看它消化的差不多就喂，消化差不多就喂就行了。你奶粉只要跟上的话，这个鸟它肯定养得很胖的。就是白天看到数囊中剩1点的时候就继续喂，就数囊中没有歇过的就一直喂就好了，就喂到晚上最后一顿到早上那一顿，让它清空这一顿就行了。如果说你不知道大概喂多少的话，可以拿它的肚子做参考，就是它这个数囊跟肚子的大小大的差不多，你看到没？看到就是成正比的大差不多，就喂到这个程度就行了。是不是喂得肥肥的？